咱们问界自从全系标配了这个冷暖箱之后，真的是非常方便。但是我们碟里面放了一些瓶瓶罐罐的饮料之后，你会发现在行驶过程中，一个急刹车，饮料就会倒，而且会产生各种各样的异响。因为四周都是这种硬塑料的材质，还很容易刮花，产生许多不可修复的划痕。所以说，我们今天给它安排上这样一个冷暖箱的硅胶垫，它是食品级的，没有任何异味，而且耐高温，不易变形。即使是制热模式，温度开到最高也没有任何问题。原车开模定制的，直接往里一放就可以了。贴合度也是严丝合缝，分区防滑的设计，饮料依旧可以放进去，整齐稳固。这个时候，不管是急刹车还是什么的，饮料丝毫都不会倒，也不会产生异响。里面位置还可以放一些食品、水果之类的，真的是刚需中的刚需。还没有装的车友们，左下角链接可以安排上。